要追逐太阳，所以要背对阴影，对吗？要掷地有声的炸裂，所以名为闪电，对吗？缺口也是棱角，对吗？长了刺才能变成星星，对吗？孤身一人的冒险也要全力以赴，对吗？盛夏走过，悬崖也走过，不怕，对吗？不怂，对吗？旅途天黑，但前面有海，对吗？前方无人，但身后有海，对吗？回头依然能看见彼此的光，对吗？重要的回忆被封印在心里，对吗？十一加一遇见过你，我们没有遗憾，对吗？我们不说再见，我们活向星辰。